这世界像个马戏团，昼夜不停地上演着禽兽相争的滑稽戏。狗熊骑独轮车，狮子叼火圈，猴子顶碗。而我们愚者和其他人的区别在于，我们知道自己在表演。你好，你好，我是花火。你要是有什么危险的差事要办，尽管来找我。